多好啊！会有围兜吗？没有，我们准备的是立白皂液，脏了直接洗，好吧？我有点好，赶紧点，赶紧。没带喝杯汤，喝杯汤。今天这个节目还像个样啊！公布一个纪律啊，那个今天大家酒可以尽兴的喝，但是一会儿宣布成绩的时候不准打洪老师啊。哎，我们干一杯好吗？等我，元勇，元勇，元勇，万圣，万圣，什么呀？新年快乐！红塔老师，我们敬你啊！闻一下，这度数好高啊！应该可以啊，可以。会有会有。可以放开吃了。哦。新年我们就除了说吉祥话之外，也对自己的家人和亲人啊，要有这个掏心窝子的话要讲。谁先来？来，维维。祝愿我妈妈跟我祖母还有外婆我家人身体健康，然后祝愿我的朋友，祝愿所有的人发自内心的快乐快乐快乐。谢谢。我希望所有人都健康平安，然后新年一切顺利，和睦幸福快乐。谢谢。阿令好，谢谢。好酒量，好量。今天看完一整个表演，我只有三个字可以讲，就是我爱你们，我爱大家，我很真情。哎，好多，我爱你们，四个字，对，喝醉了，完了，阿林，四个字，完了，说醉了，我爱你们，四个字。然后我也要跟我的家人们说，我也爱你们，四个字。加油，加油，谢谢。모두에게행복이있기를바랍니다그리고저희집에홀로계신저희노나이가드신저희어머니건강하시고요그리고모두사랑합니다好我这个也简单，就是当儿子的其实很少，可能十几年只能回去了两三次跟妈妈一块过年，但是每一次我都特别珍惜跟家人在一起的幸福时光。那么我还是就过年嘛，祝全天下的母亲都能够健康开心，祝全天下的小孩子都能够健康快乐。好，所有人，谢谢南哥。红姐，想说，其实每到过年我是最难过的，因为我不知道去哪里过年。但是现好很多了，因为我有他，所以我经常是跟他在一起，在他家里什么的，还有维维。同时感谢在天上我的奶奶对我的抚养，对我的教育。也感谢在天上的爸爸，很珍惜跟大家在一起的每一天每一次，也希望所有人把我当你们的家人，因为我可能只有你们啊。新年快乐，欢迎回家。该我了，祝朋友们平安喜乐。笑什么，严肃点，感觉是领导发言了。快坐好坐好坐好，领导发言了。是春晚最后的结束语，来鼓掌。谢谢大家。难忘今宵，难忘今宵。